中文谁要吃羊肉炉？然后他的 demo 就是，他直接去把那个 Pro 的 source code， 然后把 token 全部改成 www， 然后呢，譬如说，像这样，全部是 value。然后他另外写的就是为了把那个文字转成Wallow 的那个 source code， 他就写了一个 Wallow PPN code， 你知道 PPN code 就是par 的那个 code， 然后他就写了 Wallow code， 然后他的 source code 在这边，在 GitHub 上面。把那个 Pro 的那个 source 然后 patch 起来，然后你可以去看那个，它是把 token 这个 file 里面做 patch， 就是比如说 W 就转成这样。所以它的 code 也是这种模式写出来的。对。然后他们还有另外一个还蛮那个，就是因为他们那个 server 上面只能写 COBOL， 然后就用了一些奇怪的方法，让在 COBOL 里面写 Perl。 在 COBOL 里面写 Perl。 对 COBOL。 OK， 就大概是这样。这是你今年在 YPC 上面的 talk 吗？不是，在是不是你的？这是其他人的那个 landing talk。 哦，其他人 landing。 那你呢？你呢？你今天到底讲什么？你说我讲什么？对啊。因为我常写很多那个 B 的那个 module， 然后我 B 的 plugin， 然后所以就是一些比如说是写 Pro 的这个 B 的 composition， 叫做 Pro Army。
然后他做一些事情是，比如说，在用这个 use best 的时候，说你要 completion， 就可以知道告诉我，想要 completion 一些之后，如果有改善，有改善。anyway， 就是比如说我想要 sub 的时候。那些 function 但会自动抓到你这个current class 的那时候，然后你要去 override 的时候就比较容易去写。那你也可以用 use， 哦，这是 VIM 吗？对 ，VIM。然后还有一个东西叫 CPAN 的定义。我要找模组的时候，其实一般来找模组都是。我可以插个话。嘿。我上过 C 九 S， 叫做 VIM， 我以前都在用 VIM， 就是说不是那么好用的东西。C9S 我看到的是猪的火，对，什么？对，你说一对不对？那我会骂的东西，然后在里面再来跳。我知道，我知道。那你要把它只针对那个 B 内容才作用，就是用那个做 comment。可以用我继续讲，就是一般来讲，在搜寻模组的时候，你是都是要透过这样子来搜寻，而且都要等很久，就是CPAN需要很慢。那这个东西基本上就是让你可以省的搜寻，可以有一些就可以去搜寻模组。那你可以比如说我看 Pro 的 document， 或是我要安装的时候，比如说 Moose。那我可以安装的很大，就比较那 CPU 的 CPU 安装。然后，其实我还另外写一个东西，也是搜寻 Pro 模式的 Search， 就是比如说搜寻 Moose， 那我可以用 Moose， 比如说 Search， 那你可以用那个 Description， 就是看到是 Moose， 那你可以导到那个 Burkers UI。那如果你有安装的话，你可以直接按 B 去看它的 documentation。然后假设你要安装很多的 module 的时候呢，就可以去选了，就这样子。你看到哪些东西要装的？这样子。那我安装的话就很轻，它就一起全帮它安装了。就是你不需要再像这样子，然后去看它的号码是多少，或者去把它安装。
大概就这样吧。谢谢谢谢谢谢。我一开始学 Pro 的时候，让我印象最深刻就是 Office 的这个 Pro UI， 这个模组就是可以让你用文言文来写 Pro。啊，对，这个很神奇，我到现在不知道要怎么做。是一个算子数的方法，那这个程式是用它来算这个东西。欸，我觉得唐凤很好玩欸，他最近讲话都用文言文，他最近扑浪啊，还有那个都用文言文。他不是最近吗？哦，是一直都是。哦，真的吗？欸，这边有谁知道不知道唐凤的举手好吗？啊，知道唐凤的举手好吗？知道唐凤的。哦，大家都知道唐凤是谁？对，麦克阿忠知道吗？对啊，唐凤是一个很厉害，刚才有提到好几次那个台北之前台北 Pro 推广组，对啊，很厉害的家伙。喜酒这次真的讲完了吗？对对。因为我影片还要再连起来，很累这样子，剪接的时候很累。如果可以不中断是最好的。嘿。